本期的小操大吐槽，我是小操。正在上映的电影《追凶者也》受到一大波观众的追捧。今天小操带来的是《追凶者也》同题的韩国高分电影《追凶者》。不要叫我标题党，请叫我标题狗就好了。呵呵。话说《追凶者》中的男主角，也就是这个颓废大叔，本是一名光荣的韩国警察，后来阴差阳错的就成了皮条客了，这差距也太他妈大了。这天，一个失足妇女在接客的过程中与客人发生冲突，颓废大叔赶来救援，摆平此事后，大叔又接到一单，而刚被客户打过的小妹死活不接活了。本来保健市场就不景气，再加上近期手下好多妹子都离奇失踪，大叔只好强求已经生病卧床在家的小美前去应付。说时迟那时快，反派正式登场，比小操想象的早了点。此次小美要接待的客户正是大反派变态杀人狂，而颓废大叔那边忽然感觉这位客户的电话号码有种熟悉的味道，还是原来的配方。查阅接客大数据后发现，原来所有失踪的小妹最后一次接待的客户都是这个猥琐男，于是大叔以为是猥琐男挖走了他的员工，准备前去撕逼。而此时猥琐男正准备杀人灭口，只知道大概位置的颓废大叔前去接客地点讨要说法。小了吗？这不是大叔正好撞见慌忙逃窜的猥琐男，说小美在哪儿？之前那些苏芬桂兰二妮子都哪去了？大叔给猥琐男一顿暴打，还职业习惯的给他戴上手铐，准备继续审问。都啥时候了，就变成你之前当警察的那一套了好吗？这回咋样？真被警察发现了吧？于是二人均被带往警局。同时一波未平一波又起，韩国某市长正在巡查时被上访者丢了一脸翔，突发情况让警察局大乱，而审讯中猥琐男交代的连环杀人案更让警察叔叔懵逼了，一边是政治压力，一边是舆论压力，警察局乱成了一锅粥。而猥琐大叔那边呢，压根儿不相信猥琐男杀人的事实，他那么猥琐懦弱怎么敢杀人？一定是满嘴胡言，我那些可爱的失足员工一定是被他挖去别的足疗店了。猥琐大叔继续寻找员工下落，却不知不觉间发现，原来这小子真他妈敢杀人呐，低估对手了。经过一系列线索采集后，大叔得知了杀人的真相。原来猥琐男是个某术无能患者，心理变态的他将锥子幻想成自己的某处器官，于是杀人无数。大叔怒从心头起，准备去警局再次暴揍这猥琐男为死去的失足员工报仇。但是此时警方由于没有得到实际的指控证据，还因为市长破相事件搞得人心惶惶，检察官以嫌疑人脸上有伤疑似刑讯逼供以及证据不足等原因，将猥琐男无罪释放。前来大闹警局的猥琐大叔当即被捕。别动，小样的，就是你打的猥琐男，我们警察都被污蔑刑讯逼供了。被抓走的颓废大叔此时彰显英雄本色，不但逃车袭警，还继续开展追凶计划。而此时奄奄一息的小美并没有死透，还去超市打电话给大叔，不料被刚释放回家的猥琐男撞见。哎呀，太暴力了，这回死透了。大叔当机立断，赶往猥琐男的窝藏之所，大战一触即发。就在已经占据上风的大叔准备将真凶一击毙命的时候，没错，警察叔叔再次赶来。你们是来追凶的还是来邀功的？太他妈不是时候了吧。总之，皮条大叔追凶手遇到一帮猪队友，保健行业不好做呀，员工全都被灭口。扫码或者搜索小月工作室微信公众号，更多原创搞笑栏目喂饱你哦。